男友赵宇跟我抱怨说，最近太忙了，他都快累成太监了，他的胸围明显增加了，声音变细了，胡子也越来越少了。我笑着说他想太多了，夸他雄风不减当初，仍然龙精虎猛。当然，我都是骗他的。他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，我心里很清楚。事情要从几个月前说起。那天刷短视频娱乐的时候，我无意中发现支付宝能预约登记领结婚证。我和男友赵宇同居半年了，我们是同行，赵宇比我大5岁，是某报刊的副主编。我们在一次新闻采访活动中相识，他认可我的工作能力，想把我挖到他的旗下。我虽然拒绝了他，但一来二去也跟他熟识起来。赵宇的身上有读书人特有的温文睿智，而且他风趣幽默，外表高大英俊。2个月之后，我们水到渠成走到了一起，我正式成为了他的女朋友。他工作努力上进，为了跟新闻可以1天1夜不眠不休，对我也温柔体贴。我们在一起半年的时间没有吵过一次架，所有的纪念日节假日，他都有礼物贴心送上。常在河边走，很难不湿鞋。一次意外，我怀上了赵宇的孩子。告诉他这个消息之后，赵宇跟我说他现在正值事业上升期，而我在报社还是实习期，现在要孩子影响事业发展。我被他说服了，就去咨询医生。不料医生说我是鞍状子宫，如果进行人流手术，大概率会损伤子宫体，以后怀孕的机会非常小，建议留下这个孩子。我把医生的话转告给了赵宇，他只是犹豫了一下，就没有再反对。他答应我，等手头的事情忙完了，我们就去领结婚证。所以发现支付宝能预约登记领证，我觉得很新鲜，准备试着玩玩。我兴冲冲打开政务婚姻专区，选择了结婚登记预约。可是天不遂人愿，尝试了几次都是预约失败。我心下起疑，正常的预约失败都会提示网络繁忙，怎么这几次失败没有任何提示？心中一动，我选择了婚姻信息查询，结果真是天雷滚滚。查询结果显示，赵宇竟然是已婚人士。我被删了。摸着自己的肚子，我呆坐在椅子上，久久回不过神来。作为一名新闻媒体工作者，社会乱象和人心丑恶见得不在少数，但是我真的不敢相信，跟我同床共枕半年的枕边人，竟然会这样欺骗背叛我。我心中完美的结婚对象赵宇，竟然是一个骗色的渣男。我靠在沙发上，深深呼吸，疏解胸中的郁气。赵宇的保密工作做得太好了，我在他的工作单位也有几个朋友，可是他们都不知道赵宇已婚的事实。这样心思缜密，在新闻圈子里也算小有名气的人，我真的有办法替自己讨回公道吗？除了分手，我还有没有第二条路？晚上的时候，赵宇亲自下厨做了一锅栗子鸡，我强撑着笑颜跟他吃饭，心里却一直嘀咕，他借口忙工作不回来的时候，是不是都和他的妻子在一起？他在家里是不是也会亲自下厨，和另一个女人言笑晏晏，煎熬到半夜？看到赵宇已经睡熟，我才拿过他的手机，用偷看到的密码解锁，躲去卫生间进行翻查。不看不知道，赵宇不但已婚，而且还有一个3岁的儿子，虎头虎脑的，甚是可爱。全家福上，一家3口笑得温馨甜蜜。所有的一切都证明，我就是个插足人家婚姻的第三者。我双手止不住的颤抖，几乎握不住手机。想来真是可笑，人家都是原配拿着丈夫手机查第三者，我一个第三者竟然拿着他的手机查原配。我扯了扯嘴角，苦笑一声，眼泪却顺着脸颊流下，狠狠砸在手机屏幕上。手机慢慢黑屏，照映着我泪流满面的狼狈。那一晚，赵宇睡得很熟，呼吸悠长平稳，我却彻夜未眠，听着他的呼吸，在黑暗里回忆着我们相处的点点滴滴。事到如今，我还是不愿意相信自己是痴心错付。在初识的那次采访中，我们遇到了山体滑坡，他下意识地把我护在身体下。逛街的时候，他自然而然地弯下腰帮我绑鞋带。路过婚纱店，他会兴奋地谈起未来我们婚礼的样子，还有他送我的戒指。他说要终生套牢我，爱护我，泪水顺着眼角滑下，
打湿了枕巾，也打湿了心底里最柔软的部分。我的脑海里冒出了一个自欺欺人的想法：或许他和他的爱人根本就没有感情了，他是想离婚之后告诉我真相。第二天，我化了个淡妆，遮住一夜未眠的黑眼圈，打车来到赵宇家的小区附近。网上有一个渣男问答，问题是怎么欺骗一个女人？其中最高赞的回答是这样的：不用骗他，如果他爱你，他会骗自己的。看到这个回答，我的第一反应就是嗤之以鼻，觉得自己是新时代的女性，足够理智。可是事到临头，我才发现自己和大多数女人一样，对于欺骗总是心存侥幸。我想验证赵宇的妻子是个怎样的女人，如果她素质低下，不修边幅，那我的猜测就很有可能是真的。心里转过千百个念头，我慢慢向小区走去。小腹处涌起一阵又一阵的寒凉，许是昨晚没休息好。我只觉得头晕无力，呼吸也渐渐沉重起来。一个男人和我对向而行，只是轻轻碰了一下我的肩膀，我却双腿一软，直接歪倒在地。你干什么？碰瓷啊！男人一步退开，指着周围的建筑，我告诉你，这里都是摄像头，你要碰瓷换个地方。我有气无力地摇摇头，想让他拉我起来，他却不耐烦地瞪了我一眼，转身就走。小腹的阴寒感越来越强，随之而来的还有一阵剧痛，温热液体顺着大腿流了下来。我双手颤抖，想要拿出手机拨打救援电话，浑身的力气却像是被人瞬间抽干，手机重重摔在地上，骤然黑屏。姑娘，姑娘，你怎么了？一位大妈过来扶我，在看清我的情况之后，却突然撤了手，向后退开2步，喊了句：“血呀，帮我打120。”我颤着双唇求助，声音虚弱的机不可闻。围观的人越来越多，却没有一个人上来帮我。一阵又一阵的剧痛袭来，随着鲜血的流失，我的意识也渐渐模糊。失去意识之前，终于有一个人握住了我冰冷的手指，他温柔坚定的声音在我耳边说：“别怕，120马上就到。”他的掌心温暖干燥，传递给我一种生的信念。我模模糊糊地看着他的脸，终于眼前一黑：“护士小姐，今天是我孩子的生日，我得回家了，麻烦你多照应他。”病房外隐隐约约的谈话声传来，我缓缓睁开眼睛，盯着医院苍白的天花板，有些失神。“你醒了。”护士推门进来，将一张纸条递到我的面前：“你的医药费已经有人代缴了，这是他的联系方式，你可真是遇上好人了。”我点头道谢，接过纸条，上面是一行娟秀的字迹：“林梦”，还有一串手机号码。其实我早就醒了，只是不知道该以怎样的方式去面对他，所以只能一味地装睡。林梦，她就是赵宇的爱人，没想到我们会以这样的方式相识。当天晚上，我并没有给赵宇打电话，告诉他孩子没了的事情。在众多冰冷的旁观者中，林梦是唯一一个向我伸出援手，给予我温暖的人。他的孩子需要一个完美温馨的生日宴，赵宇不应该缺席，就当是我对他的报答吧。夜半，我一个人躺在冰冷的病床上，盯着面前无边的黑暗，一幕幕回忆着我怀孕之后的故事。可笑我自诩聪明，还是不得不承认，我被赵宇算计了。刚才医生对我说，米非司酮和前列腺素最好不要分次服用，这样很难掌握用量，一旦服食过多，可能会引发大出血。米非司酮，孕妇禁止用药。我从来没买过，更没吃过。我是打心眼里想留下这个孩子的，知道怀孕后，我一顿外食都没吃过，能在我饮食中动手脚的，也就只有赵宇一个人了。幸好送医及时，虽然孩子没保住，但好在子宫功能依然完善，我还有做母亲的机会。我平静地和医生道谢，心上却好像被人插了一把剔骨刀，搅得血肉模糊。这个男人，他不但欺骗我的感情，还用这样的方式来摧残我的身体。可笑我昨晚还自欺欺人地给他找借口，以为他有什么苦衷。事实证明，他不但是个虚伪骗色的渣男，还是个心狠手辣的畜生。不，虎毒尚且不食子，赵宇连禽兽都不如。
我慢慢握紧拳头，在寂静的黑暗中，只听得骨节咔嚓作响。第二天，我拖着病弱的身体回了家。不出所料，厨余垃圾一扫而空，家里没有任何米菲斯酮留下。赵宇知道孩子没了，请了假赶回来，一面对我嘘寒问暖，一面责怪自己没有照顾好我。看着他虚伪的嘴脸，我心里翻江倒海的恶心，只推说自己累了，缩在床上，一句话都懒得和他说。药物流掉孩子很伤身，我请了1个月的病假休养。前7天里，我动用所有关系，摸清了赵宇和林梦的基本情况，一个计划悄悄在脑海中完善。对于林梦，我的感觉很复杂。我感念他在我生命垂危时伸出援手，可是他和赵宇本就是夫妻，我向赵宇复仇，他难免受波及。思虑再三，身体基本康复后，我首先约了林梦见面。他和初次见面时一样，一身合体的职业套装，头发一丝不苟地挽在脑后，有一种让人侧目的知性美。我们约在了一家安静的咖啡馆。林梦落座后点了一杯冰美式，我心中暗暗松了口气，一会儿万一他要拿咖啡泼我，起码不用担心被烫伤了。谢谢你那天送我去医院，我率先开口。不客气，毕竟我们也算是熟人。林梦嘴角挑着一丝轻笑。我微微有些惊讶，那天明明是我和他初次见面。林梦优雅地搅拌着咖啡，红唇中慢慢吐出几句话。王蕊，都市快报编辑，你是赵宇的情人，我是赵宇的爱人，我们难道不算熟人吗？本以为真相揭开后吃惊的会是林梦，没想到是我自己震惊的说不出话来。你早就知道，我艰难开口。林梦摇头，不算早，送你去医院的时候，本想拿你的手机找找亲属联系人，没成想看到了些不该看的东西，所以我找私家侦探查了你们的事情。林梦的眼睛里微微带了些轻蔑，你今天约我是准备摊牌让我退位吗？我静静看着他，林梦比我想的更加聪明，而且沉得住气。这样很好，我计划成功性会更高。那你的私家侦探有没有告诉你我是怎么失去孩子的？我生如列兵。林梦一挑眉，摇了摇头。赵宇在我的饭菜里放了米非司酮，也就是让我失去孩子的药物。我的孩子没保住，我也大出血去鬼门关走了一遭。作为一个母亲，失去孩子的痛苦触到了林梦的神经，她眼中的怜悯一闪而过，低头抿了抿杯中的咖啡。据我调查，林梦小学的时候，她的父亲就和第三者一起离家出走，她的母亲一心扑在工作上，这些年投资公司的规模越来越大，对于林梦关心却越来越少。林梦因为原生家庭的问题，还曾经看过心理医生，所以林梦对于背叛家庭应该是无法忍受的。良久的沉默当中，我首先亮出了底牌，赵宇隐瞒了婚事，我才会和他进行交往。他背叛了婚姻，伤害了我，我并不打算轻易放过他。那么你呢？林梦抿抿嘴唇，忽然抬起头灿然一笑，或许我们应该联手行动。相视一笑，我们向对方举了举咖啡杯，同盟正式结成。赵宇，他所看重的前途、事业、金钱、名誉，我们要全部毁掉，一件不留。和林梦深谈完之后，我们的复仇计划正式启动。计划的第一步就是设下诱饵，诱导赵宇跳进我们挖的坑里。赵宇在人某报副主编的同时，还经营着一家培训机构，前2年培训业风生水起，让他小赚了一笔。可是今年国家实行双减负，培训机构一个接一个的倒闭，赵宇的公司入不敷出，整天愁眉不展。我挑了个合适的时机，靠在他身边，半开玩笑半撒娇地说：“这还不简单，把培训机构改成书店就好了。学生可以办理 VIP 购书卡，书里的问题随时可以过来请教店员。机构的培训老师摇身一变，变成图书售卖员，换汤不换药，问题圆满解决。”我捂着嘴咯咯直笑，赵宇看着我两眼放光。第2天，林梦的消息就发了过来。林梦是 C 市一中的老师，关于学校的事情，赵宇肯定会征求他的意见。听到培训机构改为书店的想法，
林梦马上肯定了这件事情的可行性，并且给予了口头上的高度支持。此后几天，赵宇借口跟新闻不在我这儿露面，马不停蹄地为筹办书店的事情做前期准备。我自然不急，慢悠悠地继续布着下一个局。与此同时，林梦那边的计划也进行得很顺利。林梦的母亲也曾是被婚姻背叛的受害者，听到女儿跟自己有了一样的遭遇，恨不得拿刀砍了赵宇。林梦死活拦住他，母女两人商量许久，合演了一出大戏。林母经营着一家投资公司，收益可观，发展势头良好。他和林梦商量，拿林梦和赵宇的婚房做抵押，自己借给他们500万元，让赵宇开图书公司。林母的原话是：要干就干大的，开书店小打小闹没意思，不如开家图书公司。有人愿意投500万支持他创业，赵宇也有些动心。林梦一听，马上摇头说投资风险太大，不愿意冒险。林母指着林梦的鼻子说他没有商业头脑，不堪重用，又苦口婆心地劝赵宇听他的建议，为赵宇描绘了一番开公司赚大钱的美好前景。林母毕竟是成功人士，忽悠能力一级棒。林宇本来也有些犹豫，听完林母的话之后，觉得这是可行。林梦不同意，说她不想赚大钱，只想过安稳日子。林母又给赵宇出主意，让赵宇拿他的婚前房产来抵押。赵宇一听，又犹豫起来。婚前房产是他个人所有，没人帮他承担风险。见赵宇犹豫，林梦马上假装不满地嘀咕起来，说赵宇的房子还有升值空间，就跟林母抵押500万，好像有点亏。林母气得不行，说哪有丈母娘坑自己女儿女婿的，说他就林梦一个女儿，他的所有资产将来都是林梦的，他犯得着贪赵宇的房子。这话戳到了赵宇的心窝子，想想也是这么个理。赵宇终于点头答应，同意用自己的婚前房产做抵押，跟林母母亲借500万元开公司。房子到手，林母笑着骂林梦是个死脑筋，放着赚大钱的路不走，怕这怕那的，这辈子也只能当个中学老师了。还是女婿赵宇有魄力有冲劲，是个干大事的，将来肯定能成亿万富豪。赵宇得意洋洋，他没有看到林母和林梦对视的眼神充满了隐秘的笑意。林梦给我转述的时候说，没想到他妈演技那么好，看得他一愣一愣的。我哑然失笑，心里却漫上一片苍凉。据林梦说，林母在发现丈夫外面有人之后，为了完整的家庭，选择过容忍。没想到父亲还是和情人远走高飞，扔下了大哭的林梦和一大家子烂事儿。幸好林梦和林母不同，面对同样被背叛的事实，她选择了另一种解决方式。半个月后，我再次见到了赵宇，他春风得意，满面红光，眼角眉梢都是藏不住的笑意。我知道他的图书公司已经开业，势头非常不错，进展十分顺利。听到这种好消息，我自然要送给他一个惊喜。我系上围裙，亲自下厨给他准备晚饭，整理了一半的资料，还有未合上的笔记本电脑，就大咧咧地扔在了茶几上。炒菜的间隙，我偷瞄了2眼，不出所料，赵宇拿着我的资料，正看得聚精会神。这篇新闻，我在失去孩子前就已经跟了1个多月。新闻的主角是一对80后夫妻，他们的孩子从出生就患上了一种罕见的癌症，需要特效药来维持治疗。特效药每支1万，1个星期需要打1次，偏偏这种药还不在医保的报销范围。继《我不是药神》播出之后，医保医药的关注热度一直居高不下。新生儿、80后夫妻、特效抗癌药、医保报销，这篇新闻当中可以深挖的亮点着实不少。随便挑一处下笔，这篇文章都能在新闻界掀起一阵大风浪。行业内部消息，赵宇所在报纸的主编即将退休，赵宇对这个位子觊觎已久。这篇爆款新闻无疑会是一块最有力的敲门砖，门后将会是赵宇辉煌明亮的前程。我相信赵宇抵不住这个诱惑，但是兵贵神速，我还是要加把劲，不能给他任何喘息之机。吃饭了，
我端着一盆奶汤锅子鱼，笑盈盈地走出厨房。明天我就要回去工作了，尝我手艺的机会可不多，你要珍惜哟。这么快？赵宇拿着筷子的手一顿，再休息几天吧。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，一个人在家也无聊。我朝茶几上的资料挠挠嘴，而且我有一篇比较劲爆的稿子要赶出来发布。赵宇埋头吃饭，眼神晦暗不明。饭后，赵宇软磨硬泡，非要让我再休息3天，说我为他失去了孩子，他很心疼，当场给我充了5000块钱的购物卡，告诉我不想在家就出去买东西，调整好心情才能更好地融入工作。心疼？早干嘛去了？我心里冷笑，装作勉为其难的样子答应了他的要求。老婆真好，赵宇笑着抱了我一下，转身拿起苹果给我削了起来。旋转的果皮在他修长的指尖慢慢垂下，我笑眯眯地看着这一幕。快了，他的皮也会像苹果皮一样，被我们用刀慢慢剥下来。晚上，我和林梦发消息，把情况告诉了他。林梦有些担心，觉得应该尽快收网。你放心，不出3天，赵宇就顾不上这件事了。我嘴角噙着一丝冷笑，按了消息发送键。赵宇的动作很快，不到2天，新闻就被发了出来。不出所料，文章一经发布就上了热搜，阅读量直接上到了30万加，妥妥的爆款。可让我始料未及的是，这篇新闻的落脚点竟然是这样的：富人的孩子生病了，可以负担1个月4万块钱的特效药；穷人的孩子生病了，就只能等死。这不是变相煽动网友的仇富情绪，刻意撕裂社会吗？为了博眼球，赵宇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果然，一大批网友被带偏了。新闻下的留言大致分为3类：一是赞扬编辑揭露真相；2是贬损富人一掷千金；3是建议医保增加报销。事关民生，新闻的转发和热度又迎来一大波涨幅。一时间，赵宇在新闻界的势头无人能挡。更让我觉得讽刺的是，赵宇剽窃了我的新闻稿，还在我面前装得若无其事。见我不追究，他就默认把这件事当成了一件巧合，我们不过是刚好跟了同一则新闻。我冷笑着看赵宇如同跳梁小丑一般，卖力地演着成功又正义的媒体人。爬得越高，摔得越重，赵宇春风得意，竟然忘了居安思危的道理。是时候给他上一课了。3天后，我爆出了另一篇新闻，风向急转直下。这对80后夫妻我早有接触，他们出身农村，靠着种果树发家致富，还带着全村人过上了好日子。孩子病了以后，他们掏空积蓄给孩子治病，又借遍了亲朋好友。我曾经提议要他们向社会进行募捐，但是他们本性淳朴，竟然拒绝了我的要求。据他们说，孩子生病后，村里人已经给了他们很多帮助。他们想先看看情况，如果孩子的病情得到控制，金秋果树丰收后，他们会有一笔进账，足以渡过难关。如果孩子的病情不见好转，还是需要药物控制，他们再找我帮忙。现代社会中，多少人明明自己有能力，还是打着治病筹钱的幌子敛财。而这对夫妻，他们在需要帮助的时候，首先选择的还是自力更生，不给社会添麻烦。他们的这种精神深深震撼了我。就在前些天，我再次联系了他们。孩子的病依然没有起色，他们现在已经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。我告诉他们，医药费的事情我来想办法，请他们耐心等待几天。那天下午，我把新闻资料放在自己茶几上的时候，特意抽调了患者和医院的详细信息。如果赵宇真的有心查清患者情况，并不是一件难事。可是他没有。听说我马上就要回到工作岗位，为了不让我捷足先登发出这则新闻，他没有经过任何深入调查，就把新闻发了出去。而我新发的这则新闻，不但有患者的详细情况、医院的治疗清单，更有这对夫妻和村里人的真人出镜。尽管在镜头前，他们举止拘谨，表达也磕磕绊绊，但是他们特有的朴实善良，还是打动了屏幕前的网友。之前因为仇富而对他们进行过人身攻击的网友，都纷纷向他们道歉，
网友们慷慨解囊，1天时间就集齐了孩子后续的医药费。这篇新闻不但为公众还原了真相，还暴露某些媒体为博眼球而乱带风向的无耻行为。众网友一致声讨该报，声势比新闻刚爆出来时更加浩大。赵宇从前几天的意气风发，直接变成了过街老鼠，几乎到了人人喊打的地步。事情还有一个小插曲，本以为剽窃了我的新闻稿，赵宇会以自己的名义发布，但他为了追求手下的一个实习编辑，竟然把新闻给了那个小姑娘。小姑娘提交之后，他进行审批复核，署上自己的名字，名声还是他的，又卖了小姑娘一个人情。花团锦簇时，这样做确实没什么，但是事情闹到了今天的地步，小姑娘也连带被人泼了一身脏水。眼见前途无望，他直接拿出了赵宇让他发布稿件的微信记录，还有赵宇追求他时说的各种挑逗暧昧言语。作为一名新闻媒体人，不但不遵守行业道德规范，藐视真相，而且人品如此低劣，居心叵测，想要潜规则下属。赵宇当天就被领导约谈，委婉地做了劝退处理。林梦本想着坑了赵宇的500万，跟他离婚平分财产，谁成想恶人天收，竟然送了他这么好一个把柄。借着这个风口浪尖，林梦火速起诉离婚，不但分得了大部分婚内资产，还顺利争得了孩子的抚养权。赵宇和林梦离婚后，林母马上翻脸，开始追偿赵宇欠自己的500万债务，表示不能还债就直接收房。到了这个时候，赵宇还不是很看，他觉得自己还有最后一张足够他翻身的王牌。林梦告诉我，赵宇拉着行李箱出门的时候，恶狠狠地对他放话，自己总有东山再起的时候，他会把失去的一切连本带利地讨回来。我冷哼一声，不就是图书公司吗？做他的春秋大梦。事情经过我都一清二楚，所有素材都是一手的。几天后，我又发了一篇新闻报道，主角就是目前处在风口浪尖上的男主赵宇。国家取缔培训机构，大力推出双减，赵宇却在这个档口挂羊头卖狗肉，把培训机构包装成了图书公司，以办理 VIP 购书卡的名义收取培训费。这种行为无疑是在狠狠打国家的脸。新闻发出的当晚，赵宇就敲开了我家的门。几天不见，他像是老了10岁，油腻的头发夹杂了几缕灰白，面色苍白浮肿，眼睛里布满了红血丝，身形佝偻，小肚腩却凸了出来。从前那个意气风发的赵宇，彻底变成了一个中年油腻男。我站在离他3步远的地方，抱着双臂居高临下看着他。赵宇坐在沙发上，看我连倒杯水的意思都没有，尴尬地搓了搓手。小蕊，之前新闻报道潜规则女下属的事纯属子虚乌有，那是同事想整我。我的心里只有你，如果你愿意，我们明天就能去领证。我嗤笑一声，你不是结婚了吗？我离婚了。他忙解释，都是为了你。我一言不发，依旧冷冷看他。赵宇干咳一声，终于硬着头皮说出了自己的来意。小蕊，你能不能再写篇新闻，说图书公司的事是你报道错误，只要度过这次难关，我东山再起，你就是堂堂正正的赵太太，我会对你，赵太太。我哑然失笑，一挥手打断他，出了问题就把错误推到别人身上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赵宇吃惊地看着我，像是不相信温柔体贴的我竟然说出这样诛心的话。我理也不理，继续把尖锐的言辞化成利刃，狠狠向他射去。赵宇，拜托你找面镜子好好看看自己，中年离婚男，半分存款没有，还背了一身负债，不但在新闻界人人唾弃，在社会上也被当成过街老鼠。领证？我凭什么和你领证？凭你无耻无德无担当，还是凭你没钱没颜没前途？你，赵宇骤然起身，瞪着我目眦欲裂。我朝他晃晃手机，你现在最好滚出去，否则我马上报警，让你再尝尝拘留的滋味。赵宇的脸色越来越白，咬牙切齿地冲我放狠话，别以为你不澄清新闻我就没办法。我在新闻界混了这么多年，
有的是关系能压下这篇报道。那就走着瞧吧，我冷然一笑，把他赶出了房门。现在的赵宇已经是强弩之末，说得再狠，也不过是给自己找找面子。双减可是国家的政策，谁会跟着他趟这趟浑水？果不其然，没多久，赵宇的图书公司就被查出了安全隐患，要求停业整改。赵宇再次上了当地的热搜榜首，这次声讨他的网友大多是学生家长，他们好不容易盼到减压减负，赵宇竟然开了个这样的头。如果其他培训机构也争先效仿，巧立名目，家长和学生的压力只会比之前更大。就这样，赵宇的小火苗还没有等到死灰复燃，就被一盆冷水浇了个透心凉。网友不但在网上对他人身攻击，还扒出了他住的出租屋。房东刚好是个带着孩子的单亲妈妈，上门去对他破口大骂，说他唯利是图，不顾孩子也不顾家长。赵宇被骂得狗血淋头，连还嘴的余地都没有。房东大姐犹嫌不足，把赵宇推推搡搡地赶出了出租屋，一边叫骂着，一边把他的东西尽数丢了出去。原本意气风发的赵老板只能蹲在地上一件件收拾自己的东西，白衬衫的脖梗处盘踞着一圈黢黑的泥垢，衬得他的狼狈无所遁形。这段视频被网友剪辑发在了网上，评论里清一色的痛骂赵宇，说他恶人有恶报。房东刚好是个带着孩子的单亲妈妈，上门去对他破口大骂，说他唯利是图，不顾孩子也不顾家长。这段视频被网友剪辑发在了网上，下面的评论全都是活该，自找，不要脸，你也有今天，没一个为赵宇说话的。我和林梦看到视频的时候，就坐在初次见面的咖啡馆。看完视频后，我们相视一笑。这下好了，他的名声臭了，还背了500万的负债，又成了新闻界的笑话，前途一片灰暗。林梦坐在我对面，优雅地搅拌着美式咖啡，语笑嫣然。我端起面前的丝绒拿铁，轻抿一口，奶香混合着咖啡香蔓延在舌尖，后味还带出了一丝清甜，就像我现在的心情。还不止呢，我神秘一笑，你没有发现他体重飙升，声音变细，胸部也开始发育了吗？怎么回事？林梦挑了挑眉。以彼之道还施彼身嘛。我嗤笑一声。他当时在我的饭菜里下了米非司酮，我就在他的饭菜里放了些雌激素，他现在恐怕连男人也做不好了。林梦扑哧一笑，亏你想得出来。我对他笑笑，转头看向窗外，大大的玻璃窗背后，各色路人来来往往，他们有的步履匆匆，有的悠闲漫步，每个人都在努力生活着。是啊，我什么都能想得出来，毕竟我的血不能白流。